Hello， 佳慧老师。Hello， 佳慧老师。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最近好吗？我们想要，我跟妈妈，我们都想要祝你一个教师节快乐。耶、yeah, ，老师祝你教师节快乐。而且中秋节也快到了，我们也想要祝你一个中秋节快乐。耶、yeah, ，中秋节快乐哦。我们、啊。现在最近过得很好，虽然说病毒把我们关在家里面，我需要用学校的电脑去上课。嗯，就是上网络的课。对。哦，他现在已经国中一年级了。嗯哼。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我们整个县，比伯县的公立学校的国小、国中、高中的学生，通通都是上线上课程。嗯哼，然后每一个学生都发一台笔记型电脑，然后小朋友，比如说低年级的啊，就是发平板，但中年级、高年级，甚至到国中、高中，通通是发笔记型电脑。对，所以呢，他目前自己都可以自己处理好，不用我担心，所以他很棒，很乖。还有老师。我现在也是中文老师啊，我从一月份教到现在，然后我有两三个学生，有两个学生是透过网络上课，然后一个学生是来我家上课。有戴口罩，所以不用担心。哦，对。然后因为中秋节快到了嘛，所以我就让来我家那个学生，他七岁了，我就叫他做冰皮月饼，很特别哦。嗯。而且他做得很开心，然后我剩有留一份的那个材料，我让他去教他爸爸，因为他爸爸来接他，我让他来当老师，来让他来教他爸爸做月饼，还教得不错哦，因为他有一个很棒的老师。Yeah. 好，就这样子哦。我们如果我们可以回去台湾的话，我们一定会找你们。对，一定会去回学校拜访佳慧老师的。嗯。OK， 老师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来美国找我们哦。嗯哼，嗯，好，就这样了，拜拜，我们想念你。嗯。